汉子查闺蜜室友最讨厌娇妻。我和男友约会，没有 AA 饭前会被他教育，你是活不起了，吃饭要男人付钱。下雨天男友接送我上下班，被他知道也要阴阳怪气。打个车是什么很难的，是吗？还是穷到打车费都付不起了？我感觉到被人跟踪，准备告诉男友，他更是满脸厌恶我。征服了你们这些娇妻了，自己一点独立生存的能力都没有，怎么事事都要依附男人。他自告奋勇要带我去跟那个跟踪狂对峙，却不想对方精神有问题，被自己拿刀朝我们乱砍。闺蜜惊慌逃回家后，直接反锁了房门，害我被跟踪狂虐，杀死撞凄惨。我死后，他却扑在我男友怀里，哭哭啼啼。他总是逞强，什么都不跟你说无。当时要是你在就好了。借着缅怀我的借口，他频频接近男友，最后成功嫁给了他，当起了阔太娇妻，惬意地享受着依附男人的生活。在睁眼，我重生到了他怒斥我是娇妻的那天。这次我让他见识一下娇妻。专治汉子查怎么餐厅要人均1000多。陆曼尖锐的嗓音惊得我浑身一怔，尽管他意识到自己的失态，迅速调整了情绪，我还是在他脸上捕捉到了一闪。儿时的妒恨都是许志远付的钱吗？在我点头后，陆曼一脸恨铁不成钢地看着我，前世也是如此。得知我和男友约会去了一个很贵的朋友，他就开上振振有词地教育我，就算我哥们许志远家里条件好，就是你是他女朋友，又不是他老婆，怎么能花人家钱花的那么理直气壮？即便我再三强调是许志远要替我庆祝，在公司转正，坚持要选那个餐厅，陆曼还是不依不饶。我陆曼这辈子靠天靠地，靠自己，我自己赚钱养活自己，上班不做交牛马，交了男朋友也绝不做娇妻。苏小琪，你是我最好的朋友，我不能眼睁睁看你堕落，成为网上人人厌弃的娇妻。你是活不起了，吃饭还要夫妇，你听我的，你的那份钱也给许志远，让他知道你不是捞女娇妻。我被陆曼羞辱得无地自容，只可以把钱理给男友。许志远觉得我跟他太生疏见麦，质问我有没有把他当男朋友，连约会吃饭都要跟他，他坚持不肯点收钱，我还把钱转给他支付宝。为这事我们还闹了几天不快。我原本算哄许志远，毕竟他开开心心带我去吃饭，结果我却扫了他的心。陆曼知道后，又是摇头，又是叹气。你是看了多少言情小说，怎么一副娇妻做派？你自尊自爱，有什么错？我不得要道歉服软，难不成吃他的花他的，让他把你养成废物，他就开心了？我听了陆曼的话，继续跟许志远冷战，直到有天下了大雨，我们公司那里不好打车，许志远主动来接我下班，我们才和好如初。他把我送到家，正好碰上淋成落汤鸡的陆曼。陆曼爽朗一笑，打趣许志远，远哥，你可真是娶了媳妇忘了爹，咱俩一个公司，你居然不想着带我一个许志远。也顺着他的话一笑，在我这妻子如手足，兄弟如衣服。再说了，小齐正生，我气呢，我不得把他先哄好，哪还想的别的？陆曼没好气，白了他一眼。你这出息。许志远离开后，陆曼又沉下了脸，质问我是不是先跟他道歉了。我如实将情况告诉他是许志远，先打电话来问我有没有下班。我说我被大雨困在公司了，他让我在公司等他来接。我想因为冷战的事，给彼此一个台舞，接下就同意了。但陆曼还是很不满意，他边打喷嚏边拿着毛巾擦头发。我也是搞不懂你们这些女人打个车是什么，很难的事吗？还是穷的，连打车费都出不起了。今天要是没有许志远，你是回不来了吗？我上了这么多年学，是为了认识他，嫁给他做娇妻的吗？我那时候整天被陆曼念到娇妻都快 PTSD 了，以致后来我连续加班，下班越来越迟，每晚回出租房，总感觉有人跟踪我时，也在犹豫要不要告诉男友。想报警吧，也没有证据，毕竟回头也没看到人。要是告诉许志远，就算是我疑神疑鬼，他也会担心的，要送我上下班。这要是被陆曼知道了，肯定又要骂我娇妻。我把这几天下班发生的怪事告诉了陆曼，我说有几次清楚的听到了身后的脚步声，甚至还有男人粗重的呼吸声，可是我回头后却又看不到人影。我也不敢断定到底是有人跟踪我，还是我的幻觉。思来想去，我还是有点害怕，所以我就小心翼翼问陆曼，要不我还是跟许志远说一声吧。陆曼一听，顿时气不打一处来，他满脸厌恶，瞪着我。
我真服了你们这些娇妻了，自己一点独立生生的能力都没有，怎么事事都要依附男人。再说了，你是长得多美美到人家明知，现在到处都是摄像头，也要跟踪骚扰，你我不满反驳，这里比较偏治安，就是不好啊。毕业后，我和陆曼都打算不回老家，留在这里工作，他就热情地邀请我和他一起合租。原本我准备先跟爸妈要些钱租个环境好点的房子，是陆曼劝我毕业了就别跟家里伸手要钱，建议我们先租个离市中心远点的房子。上班拿了工资后，我想换个房子，但陆曼舍不得押金，坚持要住满1年，我担心他一个人独居不安全，只好留下来陪他见尸。意识到自己理亏，陆曼缓下了口气，开始安抚我。我下班回来时，天也黑了，根本没有看到可疑的人啊。你别整天疑神疑鬼了，这样吧，你实在害怕，我今晚到路口接你。他拍了拍胸脯，笑成理亏。放心，谁敢欺负你，我还像上学时那样保护你不可否认。我的却被他当时的话感动了。我和陆曼是初中同学，我性格内向，陆曼泼辣到和男生笑成保证刚开学时，我和他关系一般，没怎么在一起玩过。是，后来我后桌有个男生总是有事没事欺负我，不是拽我头发，就是用水笔在我校服后面写字，我告了老师，他还是不改。陆曼和那个男生关系很好，称兄道弟。我没想到的是，他竟然在男生再次拽我头发时，帮我骂了回去。两人在班级里吵得不可开交。再后来，那个男生果然不再欺负我了，还主动跟老师要求调位子。那时候对我来说，陆曼像英雄一样，有他的保驾护航，再没男生来欺负我了。之后我们又上了同一个高中，考了同一所大学，我们在一起的时间几乎比家人还久。我信任他，也依赖他，从来没想过他会伤害我。直到那晚，我下班后，他依约在路口等我进针，发现了一个矮矮瘦瘦的男人在跟踪我。陆曼个子高，脾气也火爆，直接冲上前跟男人理论，你跟踪我朋友干什么？两将手机上的手电筒直照在了矮瘦的男人脸上。我们才发现跟踪我的男人竟是小区门口卖早餐的老夫妇儿子，他们家包子店在社交媒体上火过，算是个小网红店。陆曼很喜欢吃他家的包子，所以我经常早起去买。那对老夫妻做生意很热情，能说会道，但他们的儿子性情古怪，不爱说话，30多岁了，没有结婚，也没有朋友，整日闷声不响的在早餐店里帮忙。熟了以后，从老夫妻口中才得知，他们儿子精神有问题，年轻的时候谈了个女朋友，因为彩礼的事分手了，女朋友把孩子打了，扭头嫁给了一个有钱人，男人因此受了刺激，患上了精神疾病，治疗几年后，现在只要不受刺激，精神都很稳定。我认出来是他后忙扯了扯陆曼的袖子，是早餐店的孙大哥，是误会，怕他受刺激，我赶紧小声提醒陆曼把手电筒关掉，或者别对着他领照。陆曼却全然不受影响，揪着男人的领证质问。我问，你跟踪我朋友干什么？再不说，我报警了。男人用手挡着强光，双眼垂下，看着地面闷声扭捏的回，我没有恶意，我就是喜欢他，想追他。哈哈哈哈。陆曼扑哧笑出声乐的前仰后合，你他逼逼的上打亮亮孙强强眼。你知道她男朋友是校草吗？你知道男朋友家多有钱吗？就你这样快，40岁的穷光蛋精神，还有问题也敢追他？陆曼说住，向地面啐了一口唾沫。你撒泡尿照照自己的衰样吧。被羞辱后，孙强原本懦弱闪躲的眼神，此刻阴狠狠地在我和陆曼之间来回打量，一只手伸到腰后摸索着，像在找什么东西。陆曼的话可能是刺激到他了，更何况他有精神病，杀人也不犯法，我们应该直接报警或搬走，实在没必要跟他理论，意识到危险。我赶紧跟孙强道歉，不好意思，我朋友开玩笑的，他没有看不起你的意思。我拉住陆曼手腕，正要跑时，他忽地甩开我的手，对着骂娇妻，就是娇妻性子软成这样，被人欺负到头上了，还要跟他道歉，看你那窝囊样子，以后有事别找我了。他力气有些大，直接将我甩了个踉跄，摔倒在地，一时间我都分不清，他是故意推我，还是无心的。我刚正扎着起身，孙强已经从腰间抽出了剁肉的砍刀，银色的光芒在漆黑的夜里格外晃眼。陆曼吓得双目圆睁，转身就跑，我也忍着绞痛边大声呼喊救火，边往出租房逃去。陆曼身体素质本就比我好受了，
惊吓后，身体也激发了